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蔡英文近日完成他任内最后一波所谓大法官的提名，在台湾地区立法机构民进党仍掌过半优势下呢，未来15位的大法官全为蔡系，应可确认无虞，让不少法界人士嘲讽未来所谓大法官的法袍应该改为绿色。台湾所谓最高法院的法官蔡彩珍、台当局的监察机构秘书长朱富美、台大法律系教授陈忠武及律师尤伯祥是蔡英文圈选名单，渴望获提名。台湾地区立法机构预计呢，6月14日至21日开临时会处理大法官人事同意权案。这四人的亲绿色彩，且朱富美曾任检察官，夫婿是检察总长邢泰昭，法界之一，未来这对夫妻将会掌管审检大权。未来15名大法官将全都是蔡英文提名。国民党民意代表李德维直言呢，15名大法官若都是由蔡英文提名，这是台湾司法的悲哀。李德维说呢，4个人当中呢，陈忠武和尤伯祥有特定的意识形态，朱富美则是民进党一路提拔，此为蔡英文任内最后一次推荐人选的机会。又用意识形态来推荐，蔡英文已经是台大法律系毕业，应该知道民众是多么的重视司法独立性，但从他身上呢，却看到了用所谓大法官为民进党以为私，不止让蔡英文历史地位低落，蔡自己更愧对法律人跟司法界。由于尤伯祥曾是所谓促转型正义委员会兼任委员，在攻占台湾地区行政机构的案件中呢，在法院外骂诚实法官，又在法庭要求法官回避 IP 恐吓司法，尤伯祥主张废死，他是史上关押最久死囚邱和顺的律师，去年在蔡英文办公室前举行记者会，戴着手铐呼吁蔡英文响应特赦邱和顺的诉求。国民党民意代表曾明宗表示呢，以尤伯祥的学经历来看呢，他只是卖力的为民进党卖命，意识形态相对比较偏绿，外界恐怕会不服，很明显是仇庸。蔡英文上台以来呢，所有可能平衡的原则呢都消失了，对民进党的忠诚成为最大的考虑点。在蔡英文办公室的记者会上呢，主持记者会的秘书长林佳龙更毫不讳言被提名人的政治经验丰富。蔡英文上任后呢，提名的大法官虽然不乏在学术界享有盛誉者，但政治立场鲜明，更往往是选择重点。蔡英文无视相关人选争议呢，执意只用亲信熟识的人，同温层的一致见解，真正能捍卫所谓的人权，守卫台湾地区的司法公正吗？